你有没有想过，有些动物的智商可能比你家隔壁的熊孩子还高？我是1号鉴赏家，订阅频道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品鉴10种地球上最聪明的动物。第10位，老鼠。大脑结构与人类惊人相似，具有极强的空间记忆能力和环境适应能力。第9位，狗。人类最忠实的伙伴，智商相当于3岁儿童，甚至更高。第8位，松鼠。能记住数千个储藏点，长达数月，还会根据坚果类型分类存放。第7位，章鱼。无脊椎动物中的智力天花板，能拧开瓶盖逃生，拥有3颗心脏和9个大脑，每个触手都有独立的神经元，简直是外星生物般的存在。第6位，鹦鹉。能做简单算术动作，并对图形进行分类配对，智商相当于3到4岁的人类儿童。第5位，乌鸦。最聪明的鸟类，会制作钩形工具，从狭小缝隙中取出食物，认知能力相当于5、6岁的儿童。第4位，大象。记忆力极为出色的巨兽，能记住几十年前的水源地和自己伤害过的人类面孔，情感深度令人动容。第3位，宽吻海豚。海洋中的智慧精灵，它海洋公园剧场里表演的主角，能进行复杂的规划和推理。第2位，黑猩猩。与人类基因相似度很高，能制造和使用各种工具，学习手语词汇，拥有复杂的社群政治和情感共鸣。第1位，人类。没有争议，但也许该反思的第1名。我们创造了语言、艺术、科学和文明。喜欢这类内容，记得订阅频道，跟着1号鉴赏家一起探索世界。我们下期见。